家好，我是鑫。哎呀，终于轮到我来挑战这个新版的 Doors 了。然后给不知道的观众说一下，其实我之前有玩过一集的这个 Doors 的影片，然后当初我完全是零经验啊，零攻略什么都没有看，然后还被吓到半死，然后最高是通关到第50关，就是那个 figure 那关，然后就是挂掉了。然后想看的话，可以点右上角的那个资讯卡，那边会带你过去看一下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来挑战看这个单人模式，真男人都在玩单人模式的恐怖游戏呀、啊！可是这边满了哦，这边来看一下今天的目标，当然就是突破100关，已经看了一点的攻略，希望可以成功。OK， 我们要进这个酒店啊，更新的蛮大的，蛮多更新的，然后还有新增那个十字架，还有那个蜡烛那些什么新的东西，然后关卡也变到非常非常难，我今天就来挑战看看。哎，我们又进来这个电梯了，又有这个 BGM， skip skip， OK， 然后我们又回来啦，第三门，我先来单人挑战看看可不可以成功，等下不可以的话，我就可能跟野生的玩家一起来。OK， 那这个钥匙开，现在我是比较会知道怎样应付那些怪物了啦，但是我实际操作还是没有实际操作过，只是在网上看过的哦，就看一下能不能成功，这柜子要尽量的收哈。我上一集还不会躲那个 rush， 看到灯闪还不懂那是什么东西，原来是有怪物会来。这就差不多这样子的东西。第二扇门，这门牌也要记好，因为等一下之后会遇到一个很特殊的关卡，十字房门哦，那边会出现，会把你的那个门牌全部弄掉，然后出现四扇不同的门，只有一扇是成功是对的，进错的话会被一个叫做 Dupe 的新怪物攻击。然后哎，我这么快就拿到这个蜡烛了，哎，这个就是新的，这个它是怪物侦测器哦。等一下啊，这个耗损的有点快，你看，我再拿一下，下面就耗了一大格。钱，这些钱很重要，等一下到中间的时候可以买一些东西。第九扇门，哎，这个比较不一样了，这个应该是也是要开关。记得有一个老鼠那个怪物，你它噗的一声，你就要马上看它，它不然会咬，不然会伤害到这个玩家。左边这个门是可以开的吗？哎，可以，哎，这是宝箱方是不是？一哦，这个要锁头。好像是要解锁器，我开不了。16，哇哦，来喽！我先躲。喂 ，OK， 来，出去，不然我要给那个害咬死了。22，哇，28，是不是闪了？我看到 Sick 的眼睛，应该多一个一两关，他就要正面对决 Boss 级怪物。哇哦 ，Rush， 听声音，没事，这样我是看错还是？我可能还不是很会分辨啊。31 ，OK， 这肯定就是，呜，来喽 ，Sick， 哦，来了，他动画也有点改变了，他冲得很快。来，这个只要不撞到东西，基本上是可以逃过的。哇，快，哇，这边我已经玩过了，不用怕，跑，只要一路跑，哇，好玩欸，这个，我最喜欢玩的就是这边。35，很暗，这里啊，右边。我后面的声音很近啊，这手走开，这个应该过了就可以了。37，看他一下，哇，砰，进不来了，简单。39，有过等，这个是不是要点一下？我看啊，太暗了啦，这边如果不点，对，声音没事，又是一个暗的，呜，恐怖，毛毛的，我全身是有点毛啊，还是打一下，这里，41 ，OK， 41是明亮了，12，哇，好嘞，我没有看到那个灯闪，Rush， 哎呀呀，我还收集了这么多钱，哎呀 ，Round Two 重来，哦，两个门看到吗？15跟16，可是我这次我记得啦，15啦，那16应该就是那个 Dupe 会出来的，可是我现在还不想顺序。喂，16，闪灯 ，OK， 可以出来了。啊，你不要一直破坏我的灯，而且是在这个十字长廊的。哦，亮了，哦，又补充一点那个电。哎，不是，哪里？没事。哇，竟然躲在那房间里面，吓死我！哇，我刚整个人跳一下。小蜘蛛，呵呵，他只是吓人罢了。我记得这个他的几率很低哦。哎，膏药布，谢。喂，蓝色的眼睛，我看到你了。不要看他。走 ，OK， 他来了。其实 Sick 的话哦，
我其实还蛮想给他追的，因为这样子我可以避掉很多关卡的那个怪物。嘿嘿，三八，这个好像是在左边，是不是？我刚好有看到，应该不会给他追到啊。三八，哇靠！我读错边，我走错边。呜，喂，又是 Tipoti，Yes， 有多 27， 哇，我走错了，哎、欸，这个连这个，哎、欸，这开锁头的也可以开错、欸，哎，啊，还有两个锁哦，我，我以为他只是那丢子。我以为那就只是出现在普通的房门啊，没有想到这个锁的也是会有哦。哎呀，我损血了，闪，成功 ，OK， 零失误，四九嘿，这个就是新的区域哦，这边好像一个图书馆的柜台这样，很多钱给我，等一下就要去打飞哥了，希望我可以成功。然后这地球也是可以动的吗？可以，然后呢，转的就这样 ，OK， 吸气。OK，Let's、okay, go，figure， 然后它的动画也是有一点改变，来了，喂，然后再走过去左边，好像又没有变很多，这个要小心啊，我等一下要蹲。OK， 我顺便现在我要找一点那个书哦，来解谜一下，这个就我之前没有玩到，没有成功了。哦，这边找到了 ，OK， 三收起来。哦，找到第二本，哇，终于第三，哦，在那边。哎，他走过来了，我们绕另一边。第四本一，哎，第五，哦，他来了，可以躲吗？躲 ，OK， 来，再挑战躲一次啊！会，我刚刚失败一次，哎，哇，我紧张哦，哎呦，我一直找不到那个书。OK， 然后打开，哎，还有钱，我要拿的是这个 ，OK。稍微看一下，他又过来了。哎，三角星我没有拿到，我是可以拆啦，可是我有点惊，我有点怕哦。我看到了那个闪闪的，对，这时候我们上去，快点，趁他还没有来的时候，五九一八六，缩头，快点，一，来，五九，后面的声音很大，一，等下我按错，八六，可以了吗？哎，错了吗 ？Hello there！ 哇靠，不是吧？我这样直接可以错？嘿嘿，这边又有两扇锁着的门，可是我刚才找东西找得太过投入，我已经忘记这是哪一个是正确的哦。我记得是可以听声辨位的，这边有声音吗？好像有一点，这边好像有一点，我去另一个看，这里感觉是没有。哇，没有个屁，还是有。哇靠，又一个，哈哈哈。一个失败的，为什么有两个 ？OK，Oh my god， 这个好像在右边呢，完了，我要被抓了，果然，来第二次，哎呀呀，事不过三啊，这次一定要成功破关，多，来，哼。OK， 没事，吓到我，我为什么觉得一定要失误一次、欸？哎 ，No， 不要 ！Holy Jesus！ 哦，又来！哇靠，又失败 ！OK， 这个应该是绕五还绕六了，我有点数不清了，我输到数不清了。这个多人模式的话，要拿钱就比较难哦。而且到之后会有一个商城那边，他们也会跟我抢道具。我想要买的是十字架来玩，不用紧啦，能够通关就好了哈。13，哦，我没有记耶，是这边吗？14，我相信你一次啊。等一下哦，这边翻过了。OK， 如果你害我的话，看一下，哦，正确的，他有记，没有记的是我。哎。我们是不是团灭？我们完全没有看到，我们好像全部团灭到完呢、欸。新手队，哇哟，又来！哇 ，ice， 哎，蜡烛，哦，哇，我这一场拿了很多道具、欸。哎，我这边有开锁器，哎，要浪费吗？浪费一下。哎，里面我拿到，哎，十字架可以这样拿掉啊？我在盒子里面的这个宝箱都可以拿到四次跳，
这样我这个要我觉得 我比较想用在那 figure 身上耶，应该蛮好笑的。我不过我知道他对 boss 级的怪物 是不会造成什么影响啊，最多困扰我们几秒这样子。除非真的是有必要，我只要死掉我才拿出来用先，拿这个先收起来。开门，右边右边右边，再开前面，喂，再来，关键的关键的，左边完了完了，用这个用这个。哎没有哎，还不用用到哎，我这次竟然够快，哎，我用了我用了，已经用了，已经用了，要看一下吗？看一下吗？哎，可是我只看到一个十字架罢了，我只看到那个十字架罢了，我没有看到它封印的那一段动画。干，我应该是死定了哦，只是我后来有用到它，不用紧，反正之后我通关了三四关，通关了五四关，我还可以再买多一个了，不用紧不用紧。喂喂喂，不是吧？不是吧？不要啊不要！哇！哎呀，这是不是我的胜利？一四三三二，不可能会错，不可能会错，不可能会错。三三二，哦，要按这个啦，要按右边的绿色钥匙，切，那个绿色的按钮，哇，我感觉奇怪，为什么我解完了还不可以过？啊，我们静下心来，来啦，就是这个东西，骷髅人，这个很长按的呀，按了很长时间，我记得他什么都不会讲。Nothing happened， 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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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要管它，捡捡捡，哇，多钱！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可以买什么哈。这个肯定要买，这个骷髅的我也要买，这个病房等下会用到。然后打火机要吗？这个嘞，这个是怎样？这是可以干嘛 ？Pressing and twisting all buttons and not seems to do nothing， 就是没有东西啊。然后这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是不是有成就？有的。六一，哇，很暗呢，很暗呢。哎，这边有两个那个酒库哦，这个是新的，这是新的。我记得还有两个开关哦，不过这个就可以破解一个秘密关卡 A1000 那个，哇，最高到 A1000。可是我连主线都没有破完，谁给我破主线？六十六啊，这个是新的病房的这样的东西。然后我记得还有一个骷髅门可以给我开啊，我看一下。哎，就这里，就这里，就这里。不过我先收一下这些。柜子，给我柜子。OK， 来开耶！ Yeah， 里面就有这个植物，我动一下，长按啊，回血。它这个可以永久性的回血的，然后里面有超多的钱，可是我也不懂钱要用在什么地方。还有这个打字机啊，我们往前走的六七哟，这个应该是那个 sick 的啦，应该是 sick 的。Hello there， 哇 ，Timothy， 不过不用紧，你看左下角那个叶子会一直帮我回血。OK， 来 sick。这次如果真的又走错房间，或者说错定方向的话，我就直接马上拿出我的那个，马上拿出我的十字架了。我五已经按准备好了，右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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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里呢？这里是？哦哦，拿出来！哎，没有哎，我不会被，我没死哎，没死哎。反正这一关好久哦，好长。哎，不要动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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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可能会动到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哎，我成功了。哎，我刚走错，竟然没有死哦！七九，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哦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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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只是音效吧。有事！竟然是这个东西！他死了他死了！哇，拜拜！这个是那个号的、哦、是吗？是叫号吗？还是 A 开头的？我忘记什么名了。还好我有那个东西，不然我要死掉。只是我没有，我比较可惜，没有用在那个 figure 的身上。八九，哦，差不多了。这个也是新的，你看，可以看到这些走廊，还有外面的那些建筑哦。来了，最刺激的90到100关，就看这一次啦。我有蜡烛跟手电筒，要看地上有没有捕鼠器，因为它会时不时把你定在原地，然后那个 rush 一直出来。嗯哼，来了来了，哇，紧张哦，这个紧张，开起来，开起来。然后，这个有吗？没有灭，没有灭。哎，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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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可是，哎，不出去，完了。就是这样子，你看，我来不及躲到那个，我来不及躲到那个橱柜里面。哈哈哈！啊，我生存到92关是吗？哎呦，刚给那个捕鼠器弄到一下，而且还把你定在原地4秒这样子哦，所以这个真的是最难最难的，我应该是不能重生的吧？对，我不能重生，我不能重生。哦，这个好像是 A 开头的那个什么东西，那个音乐来了，还是要出来了没有？来了，然后再进，再进，再进，再进。
然后他还应该会来回几次，然后呢，还会吗？还会。出去出去出去，再进再进再进，没有！我太慢了，这一次是80多关 ambush。哦哦哦，闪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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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人躲一个，一人躲一个，刚刚好，一人躲一个，进进进进，各位各位进去，有家们谁记得谁记得房号？哇！哈哈哈，是是谁这个？哈哈哈哈，不是27，不是27。这个钥匙会有血的，看到吧？26、29来咯，全部要一起来打，打信了。你们过去，我要站在旁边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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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过去过去。耶、yeah, ，入境了，一个牛角跟一个我在这边。可以了，两个人来了，三个，第四个嘞？不要跟我讲死掉了，第四个，哎、第四个好像真的死了。哎，来啦来啦，三个人打 figure。哎，可以开了是不是？你在看哦。OK， 小心小心小心 ，figure 要来了啊。我开吗？我开吗？3、1、7、4、2，开了，开了，开了！哦，他们按了，他们按掉了。来来来，快点来，不然那 figure 来了。OK， 安全安全，只是我先有一点不够钱，然后闪灯，这是怎样？闪灯！哦，来到这边了，这应该安全了吧？哎，十字架可是我不够钱买耶，你们可以买呀、啊，你们可以买，我不够钱买呀、啊，我现在只有185块。哦，是不是从 ambush 挑战来了？哇、哦，快点快点，我被赶出去了。喂、哎。哦、oh, ，他直接锁掉这个 ambush， 因为这很烦哦，还是来回来回。哦哦哦，闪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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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柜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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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有柜子，拜托拜托拜托，完了我完了，拉出来了拉出来了拉出来了，哦、没了，哈哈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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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们从头来过，有了来了是不是？来了是不是？这个声音好像是哦，哦、oh, ，弄到了，他在后面来，哈哈。拜拜，耶、yeah, ，爽啦！喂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哦，那个是什么怪？是我自己，只有我中吗？还是什么？来咯，刺激的地方要开始了，我又回来这里了。我的蜡烛要点好哦。好，来了来了，我的蜡烛点起来，然后看地上，地上没事没事没事。91，91耶！哦，这边有92。小心地上，小心地上，小心地上，没事没事，这个也没有。93，灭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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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What what the f-？ 完了，我没了我没了，你们加油！哈哈哈！哇，我死了，我又没有破了100关。哇，这个真的很，哇，哎呦，蜡烛啊，99，哇，破了破了破了，100了，打 boss 了打 boss 了。耶、yeah, ，打 figure 了，可是我没有在，我自己没有玩到。go go go， 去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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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拉杆，对，拉这个，可以 figure 来了。我没有参与感啊，我只能看罢了。跑跑跑跑跑跑跑，跑了之后要蹲，现在他要做的就是要找到10个按钮哦，加油！我们三个全部死了，只看你一个了。啊，那个地方真的有够窄的，声音有够靠近哎，根本。耶、yeah, ，对，就是这个，然后来解谜了，放上你的10个按钮，我是在那边帮你看哦，它刚好有10个，哦，我来了，动画动画动画，这个就是新增的动画，你看被烧，呜，乱跳舞了在，然后冲出去，可以来解谜解忧，哦，成功了吗？哎，成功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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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让让让让跑跑跑跑最对跑最对跑跑去电梯电梯，耶、yeah, ，对，进去成功了，耶、yeah. 。耶、yeah, ！你看还有这个 figure 动画、啊，我虽然人不在了，可是我的元魂还一起陪着你们，一起看这个结局啊！坐下来，不过等一下，因为它还有一部分的动画还没有完善。来了来了，对，嘿嘿嘿，这边还有这个动画。哎呀呀，100层破了，只是我没有亲，我没有亲手下去破掉，还是不敢信。哦，动画就这样未完持续。爸爸又闪了，又闪了，又闪了。OK， 过来哦。OK，OK，OK、okay, okay, okay。骗人，不可以过。哈哈，有点痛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玩到这边就算结束了，用了差不多6个小时了。哈哈，6个小时了，我都没有通关。不过不用紧啊，至少我最后有一起见证到100关过的那个过程哦。还好有观众也有过啊，只是最后我们上一场最后出现了一点失误啊，不用紧不用紧不用紧，那我们就先玩到这边就先结束了，唯一的遗憾就是我没有自己亲自去玩到100关，
不用急啦，那只等之后有机会会再来一起玩啦。好啦，那是我是鑫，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了，大家拜拜。